主料：香芋555克，五花肉275克，辅料：料酒、盐、葱花、生抽、鸡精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食材：香芋、五花肉已切开捉水，葱花。将香芋去皮洗净，放在案板上切开。随后，将五花肉和切好的香芋下入高压锅中。接着，加适量的料酒，加入一些清水，盖上盖，用中小火烧煮10分钟后关火，慢至煤气后开盖。然后，加适量的生抽，加适量的盐，加适量的鸡精，调味拌匀。最后，盛出装入大碗中，搁入葱花。集成烹饪技巧：加不加鸡精根据自己的喜欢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